看着天空飘下的小雨，镜头前面放大的焦距，背着行囊来到这个城市，从没忘记那种固执，曾经的优越感的消息，为了梦想还在继续坚持。这是一个追梦的故事，登上顶峰被人注视。假如最开始就没有曾经那份幼稚，可那现在我早学会什么叫做懂事。现在太多障碍无法磨灭我的斗志，追求梦想的道路我依旧像是勇士，挂上背包不回头，远离喧闹和队友后盾依靠，并没有相信胜利会在最后。小时候没有听妈妈的话，所以到现在才刚刚的大，困难的大就是不怕，挑战自己真的是我强大。每当上大的秒星空，到底自己不要出众，不要放松，喘不起中，天生我才肯定不会普通。不后退，奋起直追，不后悔，终身吃亏，全力的目标冲破一片漆黑，就算感到疲惫不言气馁。看着天空飘下的小雨，镜头前面放大的焦距，背着行囊来到这个城市，从没忘记那种固执，曾经的优越感都消失，为了梦想还在继续坚持。这是一个追梦的故事，登上顶峰被人注视，年少的你我共同踏入这片战场，向前追逐，坚信闪耀的光芒绽放。人们都说胜利之后才能闻到芬芳，即使一路坎坷满身荆棘又能怎样，想要看到家人给我露出欣慰的笑脸，感谢身边你们一直支持这位少年，这就是我能够坚持的要点。 Never give up my dream， 继续我的表现。爱奇艺悦享品质。